来，下去洗澡了。下来，下来，到里面去洗。对了，这么用力，把那盆子打得呱呱响。来，到里面来，这外面都没水，你洗什么？想干洗是吧？这小家伙，这里面有水他不洗，在外面那里游来游去。哎呦，那爪子还挺有力的，就这样子伸下去，又抬起来。这个爪子需要很有力才行啊，我都办不到。飞到屋顶上了，在上面晒太阳。哎呦呦，看它很兴奋，飞下来了。来，过来，别把被子弄脏了。哎呦呦呦，很兴奋。洗个澡这么兴奋，小五帮你擦是吧？那我帮你擦。来，把鸟头伸过来。伸过来，对了，嗯，身上有股味道，很上头。来，吃不吃青菜？这小鹰它很少吃青菜的，平时把青菜放在笼子里面，它都很少吃。又跑到地上来吃沙子了，每天捡一点沙子吃，有助消化。这羽毛长得才漂亮。他捡了一颗小石头，在磨嘴巴。你在这里慢慢吃吧，我回去喝口水先。